欢迎来到星星频道，请点击订阅并关注，获取最新资讯。等待2年没白等，云秀行预约超300万，称年度最适合看的古装剧。你们猜怎么着？那天我正刷着微博，突然就看到云秀行预约破300万，直接冲上了热搜榜首。评论区简直成了大型过年现场，全是2年没白等的嚎叫。不知道的还以为哪个顶流官宣恋情了呢。说真的，现在古装剧一抓一大把，但像云秀行这种还没播就能让服务器抖3抖的实在不多见。我当时就纳闷了，这剧是给观众下了什么迷魂药啊？先说说这演员阵容吧，好家伙，简直像开了时光加速器。李一桐、曾舜晞、邓为这几个名字，2年前可能还有人的愣一下想想是谁，现在可好，随便拎一个出来都能独当一面了。邓为当年拍这戏的时候还算是新人，现在直接成了疯批专业户。听说他在剧里一人分饰2角，白天是温润公子，晚上就变嗜血反派，这设定光听着就带感。曾舜晞从《盗墓笔记》里的吴邪到现在演个表面昏庸内心精明的国王，这跨度可不是一般大。不过演员火不火都是后话，我比较好奇的是这剧的剧情设定。官方说女主角洪秀丽剧里叫范云，进宫不是为了争宠，而是纯粹为了赚钱养家，堪称古装打工人。想想现在市面上那些打着大女主旗号，结果还是围着男人转的剧，这个设定倒是挺清奇的。据说剧中70%的戏份都在搞事业，什么推动女性科举改革、查账破案之类的。但我就想问了，现在古偶剧不谈恋爱真的有人看吗？毕竟原著党可是在担心剧版会把女官考试简化成被男主一眼识破女装的桥段呢。李一桐的官服用了非一次性技法，曾舜晞的龙袍结合了3D 打印和手工缝制，就连群众演员的衣服里续的都是真茅草。朝堂地砖缝里填的是明代碎瓷，赈灾账簿连重演年份都对应得上。我就纳闷了，这么抠细节，观众真的会在意地砖缝里填了什么吗？不过话说回来，苍兰诀的团队做的特效，1800个镜头倒是值得期待一下。这剧还没播，粉丝先吵起来了。曾舜晞和邓为的粉丝因为造型问题在社交媒体上撕得不可开交，一个被说破防了，一个被骂艳压咖。说实话，剧都没播就开始争这些，是不是有点本末倒置了？不过这也从侧面说明这剧的关注度是真的高，预约量能破100万，除了演员阵容，可能还得归功于原著《彩云国物语》的粉丝基础。但这个 IP 改编也成了最大雷点，有人说剧版删减了大量职场情节，把重点放在了感情线上。还有版权问题也挺悬的，据说之前因为未备案被举报过，原著版权方一度拒绝续约。要是这些隐患爆发，说不定播着播着就下架了。拍摄周期也挺有意思的，2023年10月杀青，拖到现在才官宣，期间官方连微博都没开。很多人都以为这剧要被埋了，结果主演们在这2年里一个个都火了，现在播出反而成了最佳时机。不过等待时间太长也有风险，观众的耐心是有限的，万一期望值被拉得太高，正式播出时反而容易失望。现在古装剧市场整体不太乐观，今年上半年37部古装剧，爆款却没几部。观众对工业糖精已经腻了，更想看有智谋、有格局的剧。云秀行主打事业线和权谋，倒是符合这个趋势。但问题是，它能否在古偶甜恋和职场正剧之间找到平衡点？毕竟从片花看，还是有不少雨中转圈圈的恋爱镜头。数据方面也挺有意思，预约用户中62%是女性，25至35岁群体占比超80%。
这个群体可是最挑剔的，他们要的不是无脑甜宠，而是能引起共鸣的搞事业剧情。另外，海外市场对这部剧期待值也很高，日本 NTV 电视台买了黄金档，还会用中文原声播出。这说明好的内容确实能跨越文化边界。不过我最想讨论的是，这种未播先火的剧，到底是因为质量过硬，还是只是营销做得好？毕竟现在影视圈有个怪现象，戏捧人不如人捧戏。演员火了，连他们2年前拍的老剧都能被带火。但如果内容不过硬，这种热度能维持多久呢？说到内容，云秀行的导演朱少杰之前拍过《祝青好》，对古装剧的节奏把握还行。编剧于小千有扫黑风暴的经验，按理说应该能把握好权谋线。但问题是，现在的观众对权谋戏的要求越来越高，不是简单的你害我，我害你就能糊弄过去的。李一桐去研究了唐代女官制度，曾顺西手写了8000字角色小传。邓卫连一个眼神都要反复琢磨，区别温柔与狠厉。但演技再好，也怕剧本垮掉。现在很多剧都是高开低走，前期宣传天花乱坠，播出后漏洞百出。服装造型这块倒是没得说，易小雅团队做过《苍兰诀》，审美在线。从路透照看，李一桐的红衣婚服和青绿官服都很出圈，邓卫的红黑婚服更是把疯批美学玩明白了。不过造型再美，也只是锦上添花，最终还是要看故事讲得好不好。现在最大的悬念是，这部剧到底什么时候能播？官方说是2025年末或2026年初，但鉴于之前备案波折，这个时间表会不会再变也不好说。而且今年古装剧扎堆，云秀行能否脱颖而出还是个未知数。毕竟同期还有不少宅斗、权谋题材的剧在竞争。不过话说回来，观众对云秀行的期待，其实反映了市场对优质古装剧的渴望。不是那种套着古装外衣的现代恋爱剧，而是真正有格局、有深度的作品。但问题是，制作方有没有勇气完全跳出舒适区，做一部真正反套路的剧？毕竟从目前的信息看，剧中还是保留了不少爱情线。你们觉得，像云秀行这样未播先火的剧，如果最后呈现的效果不如预期，观众是会更失望，还是因为前期投入的情感而选择宽容？毕竟等待了2年，粉丝们已经自己脑补出了一整部戏了。